OK， 好。他然后，来，Hello 文一，你是？我叫做小鹿。这首歌叫做他当伞给我，他当伞给风吹向。爱一头的梦，每一条白墙有风，太大有远有痛。他当伞给风，却又抛给路是长。草上是英雄，还是还用小偷？亲愛嘅朋友，俺都人個都好麼？頭擺身上高嘅唔限幾點麼？一種態度強剛一頭，人生有不有快樂。換小鹿，親愛嘅朋友，俺都人個都好麼？頭擺身上高嘅唔限幾點麼？有限幾嚟錯了款款。用手撒當傘給風。來，我先了。我大聲一點。愛個朋友，愛個人個都好麼？頭擺身上高嘅唔限幾點麼？有限幾嚟錯了款款。用手撒當傘給風。哇，你整首唱起來了耶！因為拜暗腔哦，暗腔就是很會的意思。願你平安，我們下次見。拜。客家歌真的很好聽，歡迎大家再來聽。OK， 好。Hello， 爸爸，祝你父親節快樂。雖然因為疫情啊，還有出國讀書的關係，我今年父親節沒有辦法跟你、跟弟弟妹妹還有媽媽一起過，但是我想跟你講，我一直都在你身邊哦。我想要謝謝你這18年照顧我跟弟弟妹妹，就是給我一個非常好的生長環境，這樣子讓我可以幸福快樂的長大。然後，在我們心中，你是最偉大的爸爸，因為就是，你是我們一個很好的榜樣，可以在你繁忙的工作之餘啊，還可以時間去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像是玩音樂啊、運動、旅行、吃美食啊這些的，尤其是你還可以 handle 媽媽的部分，真的是超級厲害的。最後想跟你說，雖然我出國讀書，但是如果你很想念我的話，你還是可以打電話給我啊，然後我們可以聊天這樣子。所以祝你父親節快樂！希望這個影片可以補償我沒有辦法跟你一起過父親節的部分。拜拜。